有只小狗。有跳蚤吗？没跳蚤吧？没亮，这个有，这个没亮，这个有，缺了2项啊，缺2项。坏掉了，上端有，下端没有。下端没有。那这一边的话是这一侧的。哦，果然没有。上次我们查的是下面这一路啊，这次轮到上面没有了。还没散，因为散白了，不能散白了，就跳乱了。散白跳你路。你哦，这個破敗係好用牌。係咯。哦，這邊嘅這個。這個。料呢係嘅，我呢底邊哦係嘅。這個。嗰個破敗之後好用牌。這個散得白，這個肯定好用牌。這個改了。打三等於一個那別了少。3道等於，還等的。不啊，哦等於這個。這個啊，這個別亮。那個。測一下這個漏保，應該是不行了。原本是漏保，後面漏保給它解除掉了，現在相當於一個斷路器。這個 C 項剛剛測試電沒吞下來，裡面觸點應該是炸壞掉了。B 項應該是可以的。我看一下 A 項，啊 ，A 項 B 項可以。然後現在是斷電的狀態，啊，這個接觸器已經不行了，還卡在這邊了，壞了。先慢測一下，主要看有沒有線件短路。哦，没有，我以为是线件断路。它那个组织有上升，说明没有断路。它接触的瞬间啊，有声音，然后啊，组织就慢慢开始往上升，这个就不是线件断路啊。那我看一下有没有接地。接地的话，如果它是在灯杆那边大杆接地的话，这边不一定能测得出来哈。所以等一下我还是要送电来测试，这边只是测试一下看看有没有很自身的地线存在接地。因为它有些灯杆它地线不一定会有锁到灯杆上面。没有，没有，只能测个大概啊。现在怎么弄呢？关键是这个接触器已经坏掉了，我送一下看看哪个还能用。这个，我记得这个上次好像也是坏掉的，是吧？这个触点都有打火的痕迹啊，螺丝都已经颜色都变掉了，所以像之前肯定有虚接的。这个等下挑2个来用吧。
刚那个老师傅讲呢，他是附近村庄的，每天晚上的时候他们会在这边散步啊，然后看到路灯不亮了，就过来送闸。但是他肯定也不知道这个是什么闸，直接就推了这个就炸掉了。现在咱们来看一下，主要看这一条 C 线啊，因为刚刚 C 线这个在这边，它这里面触点是炸坏掉嘛，所以就怕这一线是不是有接地。5.8还好，总电流也就不到9安。有了。OK， 这个电流没什么变化啊，所以这个没问题了。现在我要把这个给它卸下来，免得到时候谁不知道又过来给它送起来，然后又炸掉。下次得记得带一个过来换掉了。炸黑掉了。像这个山区啊，雷电频发，所以这个浪源保护器还是很重要的。